你以为白噪音真的可以让人秒睡吗？其实有些人睡得香，有些人却翻来覆去。先说什么是白噪音，它是包含了各种频率持续的声音，就像电视没有了信号一样的嘶嘶声，或者是风扇的沙沙声。它可以掩盖突发噪音，让我们的环境变得更加平稳。对有些人来说，白噪音就像安眠曲，能够帮助大脑放松，但对另一些人来说，它反而更会刺激你的神经，让你更加难以入睡。所以在开白噪音之前，先问自己，你是否真的放松了，还是在被这些声音所干扰？选择自己喜欢的声音，音量不要太大，不要一整夜都开着。白噪音不是万能的睡眠神器，而是因人而异的小助手，用对了，你也能睡得更香。